原标题：不败刀神傅红雪真的能打赢小李飞刀的传人叶开吗？傅红雪是古龙笔下的江湖中数一数二的刀客，其所习刀法为神刀无敌白天与一路，他的血刀上仿佛带着种来自地狱的力量，超越了形式和速度的极限。他有夜眼，能过目不忘，会解歧途，精通毒杀暗算之法，虽然身有果毒残疾，但轻功不若旁人，速度与小李飞刀传人叶开相同。虽然患有癫痫之症，但却依旧被燕南飞誉为不败的刀神。那么他真的天下无敌吗？如果和叶开比试，谁又能获胜呢？叶开师承李寻欢，得小李飞刀真传，飞刀出手力不虚发，身具魔教血统，其自身血液能够抵消百毒，轻功近80年来无人能及，万流归宗内功心法可破解一切暗器，是古龙江湖第三个10年的缔造者。边城浪子中写到，叶开和傅红雪曾在饭店偶遇阿飞，傅红雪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曾想挑战阿飞，但是叶开叹了口气说道，我知道你的刀很快，我看过，但是在他面前你的刀还没有拔出手，他的短棍也许已洞穿了你的咽喉。傅红雪不停地冷笑，叶开道，我知道你不信，因为你还不知道他是谁呢。傅红雪道，他是谁？叶开道，他纵然不是这世上出手最快的人，也只有一个人能比他快。傅红雪道，哦。叶开道，能比他快的人绝不是你。傅红雪道，是谁？叶开脸上又露出那种出自内心的崇敬之色，慢慢地说出了四个字，小李飞刀。当然叶开所说的小李飞刀自然是李寻欢的飞刀，但是也证明了傅红雪的刀并不是无敌于天下的刀，而且在天涯明月刀中，傅红雪自己都承认叶开已经是人外的人，天外的天。叶开一直在塞外边城隐居，远离中原武林，所以虽然武功高强，但也只剩下了传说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